据日本共同社报道，美国商务部长雷蒙多9号与日本经济产业大臣西村康稔举行电话会谈时，直接要求日本配合美国政府阻挠中国开发高端芯片。共同社称，这可能是两国部长间首次直接提出这方面合作的要求。另据报道，此前一直强调本国独立政策，抵住美方压力，不参与芯片恶华的荷兰，近日却突然态度大转弯，正考虑禁止制造14纳米或更大芯片的设备向中国出口。具体限制措施最快将于下月出台。荷兰为何突然变脸？日本在跟随美国芯片指挥棒的同时有何私心？美方打造的所谓芯片联盟能起到预设的效果吗？来看看报道。共同社10号援引多名消息人士的话称，雷蒙多在9号会谈时表示，希望日本作为共享对华战略同盟国，积极响应美国对华芯片出口管制措施。报道称，此举旨在限制日本高技术水平半导体制造设备对华出口，从而延缓中国的尖端半导体开发进度。今年10月7号，美国商务部公布了针对中国的全面芯片禁令，旨在限制美国企业向中国出售先进的芯片和设备，并禁止美国国籍人才帮助中国开发芯片技术。随后不断敦促日本等盟国与其保持步调一致，但共同社注意到，美方官员如此开门见山的直接要求日本实施对华限制还是第一次。共同社警告称，随着中美高科技竞争加剧，日本已日渐在盟友美国和最大贸易伙伴中国间陷入两难。一旦日本追随美国对中国实施类似出口限制，将不可避免遭致中方反弹，并将对双方具体政策合作造成打击。日本媒体使用的这个"直接"这个词，通常直接呢有2层含义。一般来说，第一层含义就是指的不经过中介或者代理从这个角度来说，日美使用这个"直接"，强调的是美国商务部长他没有找其他人或者机构去谈，而是直接找了这个负责这些行业的日本经济产业大臣。这体现了美国对日本限制对华出口这个高端芯片技术和设备的重视程度。第二个层面的含义是直截了当，不拐弯抹角。从这个角度来说呢，日媒它使用这个词，体现的是美国这种急迫性。外界还注意到，在跟随美国芯片指挥棒的同时，日本方面也显现出在美国技术支持下重振本国高端半导体产业的私心。台湾经济日报的报道指出，日本半导体产业在1990年占全球产量的53%，也成为上世纪80、90年代美日贸易摩擦的主因之一。日本政府被迫签下美日半导体协议之后，日本半导体制造业江河日下，被台湾地区、韩国等地大幅超越。如今，在谋求扩大国内芯片产能、确保供应链安全稳定的同时，日本正试图恢复当年半导体产业巅峰时期的荣光。今年8月，丰田、索尼、三菱、日联银行等8家企业共同出资73亿日元，成立了一家名为 Rapidus 的高端半导体公司，并获得日本政府700亿日元的补贴。据报道 ，Rapidus 还定下计划，到2027年要实现量产2纳米以下工艺半导体芯片。同时，在美方技术支持下，日本还设立了技术研究组和最尖端半导体技术中心，作为全新研发基地，为本国半导体产业发展提供技术支撑。台湾经济日报的分析指出，在当前中美高科技竞争加剧，三星、台积电等半导体龙头企业与中国大陆在供应链方面不同程度绑定的情况下，日本半导体产业再次崛起，既能分散美国芯片对台湾地区和韩国依赖的风险，又能满足美国对华科技围堵的需要，完全符合美国国家利益。然而，未来5年，日本是否能够顺利量产2纳米芯片，仍面对一个巨大的问号。目前，日本半导体企业最先进制程仍停留在45纳米，从45纳米发展到2纳米，需要经历7代制程突破。依照台积电经验，掌握1代制程最快需要2年，即日本至少需要10年来推进。这样一来，5年之约就有画大饼之嫌。再加上制造高端芯片的先进光刻机货源缺乏，建立生产线则面临困难。这样一来，日本半导体产业短期内产生多少竞争力仍是未知数。除日本外，拥有全球顶尖半导体制造设备企业阿斯麦的荷兰，也是被美国重点施加压力的对象。
但该国对此一直非常谨慎。日前，荷兰对外贸易大臣施莱纳马赫尔在接受采访时表示，中国在半导体原材料供应领域扮演着关键角色，在对华出售芯片设备的问题上，荷兰政府不会1:1照搬美国政策，而是将根据自身经济利益和国家安全做出独立决定。随后，荷兰经济事务和气候大臣米奇·阿德里安森斯也于本月初表示，荷兰致力于与中国保持良好关系，在高科技出口问题上，美国频繁施压，但荷兰不想过度限制对华出口。他还警告称，中国技术开发周期非常快，出口限制不可能阻止中国获得尖端技术。有外媒分析称，两位高官表态足以证明，荷兰无意屈服于拜登政府的对华图谋，荷兰政府将尽可能维护自身利益和中国市场。然而，不到1周后，荷兰却突然变了脸。据彭博社上周的报道，荷兰方面正考虑限制阿斯麦对华出口制造14纳米及更先进芯片的光刻机。具体限制措施最快将于下月出台，相关措施还在协商中。但相关人士表示，荷兰官员倾向于与美国合作，因为荷兰面临着与美国相似的所谓国家安全问题。有观察指出，荷兰态度的转变与美方持续施压不无关系，但应该看到，荷兰是中国在欧洲的第2大贸易伙伴，恶化对华关系将给荷兰带来不小损失。阿斯麦7月在披露财报时曾发出警告称，如果美国迫使该公司停止向中国大陆销售其主流光刻设备，全球半导体供应链将面临中断。据其最新年度报告，2021年阿斯麦对华交易超过20亿欧元，约占总收入的15%。迫于美方压力，荷兰政府自2018年以来就不允许阿斯麦将制造7纳米及以下芯片的最先进级紫外线光刻机授予中国。美国的政策使得荷兰政府呢这个问题上面临着两难的选择。一方面，荷兰它没有与中国之间没有地缘矛盾，中国又是世界上的芯片主要消费国和进口国。同时也是重要的半导体原料的出口国，限制对华的芯片出口和设备出口会损害荷兰企业的利益。另一方面，美国又是荷兰的北约盟友，包括荷兰在内的欧洲大多数国家在安全上都要依赖美国。那两害相权取其轻，相对于赚钱来说，生存更重要。因此，荷兰政府最终还是要考虑和美国进行合作，或者说配合美国的对华政策。外界注意到，拜登政府近来不断升级芯片战，甚至召集日本、韩国与台湾地区结成产业性质的芯片4方联盟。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今年11月曾回应称，美方滥用国家力量，倚仗技术优势，对盟国进行经济胁迫，以维持自身霸权私利，对别国搞技术封锁、技术脱钩，其用心人尽皆知。中方希望有关方面秉持客观公正立场，从自身长远利益和国际社会根本利益出发，独立自主地做出正确判断。从全球众多半导体企业的行动看，美国出口管制新规也不得人心。在新规刚刚出台之际，韩国三星和 SK 海力士就明确表示，将通过与有关政府持续密切磋商，尽最大努力维持中国工厂的运营。而在今年11月初举行的中国进博会上，美国范林集团、英特尔、荷兰阿斯麦及日本尼康、佳能等企业纷纷展出各自半导体产品及制造设备。分析认为，企业对中国市场的期待不是美政府的一纸新规就能根本改变的。另据英国金融时报报道，日本的科技高管警告表示，美国最新的芯片出口管制不太可能抑制中国在人工智能和超级计算机方面的进展，这让人质疑制裁的长期有效性。中国目前已经掌握了14纳米以上的这种芯片技术，并且实现了量产。那么这些芯片实际上已经能够满足绝大多数的军事、国防和汽车等制造业的需求。我们已经突破了这个7纳米的芯片技术，也可以在很大程度上满足这个国产高端智能手机的应用。中国是一个科技大国，目前已经连续多年这个位居研发人员总量、发明的专利申请数量的首位，研发的投入呢也是长期稳居世界第2。这就意味着我们国家只要埋头苦干，很快也能够通过自己的努力实现高端芯片的突破。